今天太累要带大家去的是一条让670年代就开始的高 CP 值梦幻热门践行路线。更特别的是，居然在水漾森林看到藏在里面的台湾呢。921大地震后中断，现在的新R7纵走全长27公里，高绕避开崩坏路段，从阿里山森林游乐园区走明月线铁道，高绕松山下切至水漾森林。不多说了，跟着台磊一起走吧 ，Here we go！ 祝你们毕业愉快！好，谢谢。来一张了，来信号，来救命！来1、2、3。早上我是好朋友太累，大家好，我是亨利，我是柚子。然后今天我们要来到了阿里山，我们今天的行程是什么？闽月线阿西纵走。我们今天要从嘉义走到南投啊，而且今天的那个纵走路线啊是非常非常的特别，而且啊，就这个路线啊是我们真的是非常想来的，而且是非常的热门哦。跟着我们一起出发吧 ，Go！ 我们出发喽！阿里山国家森林游乐园区事先购票入场哦，购票资讯请参考林务局网站资讯。接着走阿里山大饭店旁边的步道经路，就可以到绵月线路段喽。现在中午我们大家吃东西啊，我们在吃一个饭团啊，就你知道怎样，大家非常的有默契，大家都吃本丸，本丸呐，本丸呐，你嘛是本丸那边的朋友，饭团呐，饭团干杯！这什么？这很像饭团的。饭团，饭团。然后我们现在经过就是这个地方是铁轨啊，它就要从那个要申请，不然的话这边是自然那个一叶兰保护区，如果没有被申请的话，就像刚刚那个告示栏一样，你就被拦查，然后就被罚钱呐、对吧？那个对啊，如果没申请，你就要回去吃一兰拉面的，不是来一叶兰哦。而且他刚刚帽子还掉，他这普龙宫叶子没找到，怎么？普龙宫，我给呐，再买，买起来啊！这里就是一条很夯的第一处明隧道崩塌成2段，也是绵月线打卡的秘境呢。对，最近出事很多，所以我们就一直告诉游客不要在桥上拍照停留。尤其像你们这么帅的帅哥美女，就很喜欢在那边拍照。对，拍照，然后还有网红，还有人一边走桥一边录影，很可怕，很可怕，真的。因为你在桥上面，有时候你停下来拍照，回头要走的时候，有时候你的那个视觉适应会让你晕眩，然后你回过去就下去了。所以我们就会尽量的宣导。明隧道在阿里山森林铁路59公里处。岩石崩落让这段路程崩塌了约70公尺。它的输出的度是在0度，进入隧道了欸，超酷的，超暗的欸。这个真是超酷的，这条道那个隧道。青春的蒸馏水，去死！这边整个崩塌哎！对啊，有没有？没有很久。头灯开始打开了，明隧道过后第2个长隧道450公尺，也是这趟路程最长的隧道，也是崩塌需要吐砖的隧道啊。因为其实从第三号这个隧道出来之后，其实大部分人都会在这边扎营这边。
在那边扎营，因为你在木栈道上面都有一个洞一个洞一个洞。明月线桥梁部分很长又很高，请勿边走边拍照，特别是行走在桥梁上更是危险，也请不要在桥梁会车啊！要进入隧道啦。其实就是今天我就觉得其实有阳光哎，只是说它阳光到这边高山的时候其实蛮冷的哦，很隔。哎，人类。我说今天就算就有阳光，可是今天是蛮冷的，对不对？今天蛮冷的，空气。对啊，而且我那时候一直以为就是说那个就是它的那个高架那个桥啊，只有几条啊，没有想到说超级多的，拍起来很好看。可是重点就是不要在上面会车啊，因为刚刚就在前面有个阿培跟阿姆他们会车吓烂，真的吓烂，因为他们会车的时候就因为一个包包很重嘛，重心容易不稳。隧道走出来的感觉真的是，哇哦，超美，好漂亮，这个浮夸一点啊！超美，哇哦，哇，辽阔的景，哇哦，浮夸，这个更浮夸的，没了啦，来换你浮夸的一次。哇！天哪！有这个可以。哎，柚子换你。哇！我想吐哦，我想吐。时候到啦，各位朋友们，时候到了，耶！可以搭帐篷了，第一天，耶！第一天的目的地。finally 真的到了。我这样往后看其实很美，其实很美，对不对？我们一路走来都走在这么美的地方，我们都在走在美的国家，很美。老炸，煮什么？ Good morning， 煮鸡丝面，赞啊！昨天睡得好吗？第一次睡这么好，真的昨吗天？太早睡。就睡到歪腰哎，他昨天一直打我。有你就睡不好，一直搞。昨天睡得饱吗？有舒服哦，你觉得睡得这里面很温暖哦，不然昨天很瑟瑟发抖。是？昨天有睡得好吗，朋友们？有。所以我们今天要走从这边从这边猴头石吼，然后要走到那个水漾森林。然后今天会就是从8点半到9点半，然后开始起灯，然后走到那边，差不多也是下午3、4点吧。领导是预计4点半要到。4点左右会到。好啦，我们吃完饭要出发啦！出发啦！哇，提早哎！可以出发喽！开始有上铺啦！硬仗。硬仗。对。哪里？可以啊。好，不是什么快乐还是什么？有点斜哦。那个位置我这石头会滑哦。看有人走的时候，笑哎！松山到了，到了，耶！各位255星，这是制高点吗？这是制高点。这是制高点。
接下来我们就是一路往下喽。 2557，我怎么刘海？真的吗？你的真的好看。这边很难下，然后我们那边七嘴八舌。大家都在看他下，真的很难下。压力很大。我走啊，快死了！你要滑会多滑？从上面切下来全部都是溪谷了。很湿滑，多青苔，很湿滑。重点是它的高低差超多的。然后我几乎青苔很厚啊，那个屁股都要吃下去了，一直滑，这心累，超多了，好多。累死天王！下去这边就是水样了，酒瓶营地到了，来，你以为酒瓶营地是什么？酒瓶营地，我以为是那个很文青的那种酒，比如说八瓶酒瓶，对，结果是 Oh my god，是这个开瓶，是这个酒瓶，扭起来，你扭起来，还一起，你配合度很高，真的。高海拔辣妹，就此出道。咦，终于到了，哎，到水样了，终于到了。今天涨超多的，到啦。好久不见。YouTube，好久不见，我们要走，从阿里山走过来，那边卡被登去啊，被登去啊，我卡。那蛮近的。位于南投与嘉义交界的水漾森林，在22年前921大地震造成了石鼓盘溪河道受阻，形成长约1公里、宽约200公尺的堰塞湖，平均深度约7公尺。林木因长期泡水枯死，但倒映在水面之中，让人有一种苍凉的美感，因而才有如梦幻式的名称，并成为热门的登山景点啊！况且没想到我们露营的地方居然有一个台湾的图案啊！之后那边就是开始起灯，然后现在到这边的时候，我们搭完帐篷都刚好是3点，你看。之前就超想来这个地方了，只是说我们刚来下来的时候，然后它因为帐篷的其实有商业团，他可能会在这边，然后就先把帐篷先搭好，所以我们来这边的话，我们就靠近比较像河床的地方，所以就想着莫名其妙变湖景第一排了。湖景第一排啊，湖景第一排，今天礼拜6跟菜市场一样，人超多。超多，满满。你们看一下人。我们今天是什么？牛肉浓汤，你看哦，然后姐，我跟你说，吃这一碗呢，可是到100分，真的好好吃哦。老板讲的吗？再加蝌蚪有102分。他们是牛油，所以没有，这是那个红甜椒。越玩越多人呐、哦，看他蔡奇亚嘞。料理东西君，来，我们看一下 B 队煮的是什么东西。洋葱佐猪肉，胡椒大蒜哦，感觉非常味道非常的丰富，层次很鲜明啊。哦，那我们来，哦，这个来带一下画面，带一下饮食画面。哦，这个香菇鸡汤，那个香味直接飘上来，不是只有烟飘上来，香味这个窜入我们鼻孔，进入我们脑门。Oh my god！ 打，搞你娘！很水。好，还有什么？啊，这些拍雪这招怎么样？战力强。你们今天几个人来今天10个。 10个人来哦。对啊。哇，那祝你们毕业愉快耶！好，谢谢。早安。早安，还放屁。被你吓到了。早安。早，好冷。超冷。早啊，这些人6点起床啊，菜市场。超吵的。还空拍机哦，早上6点就空拍机。
我呢，你们在干嘛？我们在取水，对，在野外求生，这很厉害哦，这可以把溪水变能喝的水哦，过滤的哦。啊，如果上面有人在尿尿，啊，也是要喝啦。对啊，还是我们就直接尿进去好了，干嘛装？这是大家喝的，所以不会被笑。你叫我喝尿，你也喝尿。这个啥来着？老人放个地条下。Hey lady，good morning， 今天吃什么啊？烧焦的葱头。还没交啊！等一下，下一个比较漂亮啊，这一个。没有在拍漂亮。早教的时候给你就是最后拍这个最真实。对。拍大很可爱的。那一块看起来烤焦那一块。今天吃什么？泡面。简单吃最后一天，我们今天重头戏是什么？拍照。Oh my god！ 看看后面未来的天。老婆面，麻油鸡面。我靠，你的花雕鸡。Oh my god！ 牛肉面，山上吃牛肉面，爽。然后这是我们昨天的帐篷，你看我们昨天就睡觉超级吵的，因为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我们这边帐篷，然后后面是这个小流水，所以昨天怎么睡啊？请问，拍团体照喽！很稳呢。哦，很稳呢。哦，紧张哦！这个比较大，比较好走。哎呦，紧张哦！螃蟹走路，哎呦！你们有紧张吗？啊，快不行了！你看，他脚在发抖。为什么他脚发抖？掉下去了。因为唔知道啊。记得吗？有没有朋友？耶！要不要登去啊？你在收账了？对啊，不然要被抗压。还能收账喽？对啊。说好了吧？说了。出发了。耶！耶！太阳森林，拜拜。拜拜，太阳森林，再见啦！很爬。来，我们两个这个跌下去。去哪？好了 ，Thank you。耶！对，往里面踩，对，往里面踩。对。来，第二个下切，准备好了没啊？哎 ，Last， 对，捷径，点两个捷径。你惊不？自己。第三个下切啦。第三个就捷径走完，就是到柏油路喽。一起结束了，耶！感动。昨天睡车上啊。昨天真的很想哭啊。还好啦，说好了不是要一起来跑吗？没办法。哭了是。哎，惭愧啦，不要抖啦。谢谢我们的摄影大哥，等了1天1夜，谢谢。摄影大哥。谢谢。结束了3天2夜的行程啦，我们下支影片见啦，拜拜。喜欢我的影片，帮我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。我是你的好朋友 Taylor， 我们下支影片见喽，走起。